1734年5月17日，一艘船从丹麦出发，一路向西北航行，前往格陵兰。格陵兰的海面上飘着巨大浮冰，浓雾随时可能从海平线升起。即使到了夏天，寒气依然贴着船身，随着海风吹进人的衣服里。船上有一名传教士，保罗·埃格德。最初几个星期，海上没有发生什么特别的事，每天都是相似的景色：灰蓝色的海，低垂的天空。6月17日，他们终于看见格陵兰南端，船开始进入浮冰更多的海域。6月22日，他们看见大量冰山，船只小心地穿过这些冰块，继续向北。7月3日，他们经过努克附近的海域。到了7月6日，保罗在日志里留下了一段奇怪的记录。他写道：一只非常可怕的海中生物出现在他们眼前。一开始，海面只是出现了某种巨大的动静，接着一个庞大的身影从水中升起。这个生物出现时，离船非常近，近到大约只有一发手枪射程的距离。它越升越高，高到船上的人必须抬起头才能看清楚它的上半身。那个生物的头部甚至升到接近船上桅杆的高度。它的头部不像鲸鱼般圆钝，而且有个细长尖锐的吻部，头部下方连接着庞大的身躯。它喷气了，一股气息从它的头部上方喷出。那个动作让船上的人立刻联想到鲸鱼。可是眼前的东西看起来又不像他们熟悉的任何一种鲸类。它的身体两侧有十分宽大的鳍肢，皮肤看起来非常粗糙皱褶，甚至让人产生一种覆盖着鳞片或者某种坚硬外壳的感觉。当这只巨兽向后倒，重新潜入海里时，船上的人看到远处的海面又升起了一段细长的东西。那东西看起来像是一条巨大细长的蛇尾。那条尾巴出现的位置，距离前方那个巨大身体约有一整艘船那么长。换句话说，如果船上的人所看到的头、身体和尾巴真的全部属于同一只生物，那它的长度可能远远超过他们脚下的船。看到巨大神秘生物的当晚，天气开始恶化，强风袭来，海浪逐渐变得凶猛。几年之后，保罗把这段难以解释的插曲写进自己的航海日志，人们替这个未知生物取名——格陵兰的大海蛇。